我们现在在清水，算是市区，这边大概是清水跟五期的交界处，这边再过去一点点，几百公尺，就是五期市区了，我们今天要介绍这间透天，也可以当店面，它是住四间地，可以适合各种银灯，就是可以。就是可以做，如果有开店需求的，这间是可以申请银灯的，当然这边看起来，车流量没有很大啦，看不假气呀，但是可以做一些比较有口碑的生意，是可以做的，那当住家也很理想，因为这是住四建地，第四种住宅区，但是还有住一般都市计划那就是住一、住二、住三、住四，那住一。就是真的只能当住宅哈，住二、住三、住四都可以营登，然后限制比较少的哈，就是范围越广哈，这就是住四哈，这条路哈本来是一条小路哈，大概就是这样子的路哈，本来是一条这样子的小路，那后来旁边开辟了另外一条路，这两条路就和。到那边就合并在一起了，但是呢，中间还夹着一小块私人地，夹着一小块私人地，所以这两条路并没有真的合并在一起，中间又夹了一小条私人地，所以停车起来就会有点尴尬，中间有人会在这边停车，那刚好我们前面也可以停，所以停车是 OK 的，我们可以再停在我们住家的对面这边，因为这边本来就是公用道路，国有的公用道路，只是中间夹着那个私人地，那私人地又是他们住户会去停自己的私人地，如果有是他们的土地的话，那我们刚好可以停在对门口，或者你如果车子没有很大台，你要停在七楼，也可以，没有很大台，七楼也是可以停一下，那我们进来看一下它的格局。它进来就是一个很大的客厅，它地坪有将近23坪，目前还有东西都还在，还没有清空，当然到时候会清空，那这个楼梯底下，就是它的卫浴，卫浴贴红色瓷砖比较少见，然后这后面就是很大的厨房，厨房很大，然后这边最后面就这个最后面这里就是消防通，就是那个防火巷，但是说其他住户都堆满东西了，其实也不太出得去了，那至少它还是有后门可以通风，还蛮凉快的，我们去二楼看看，对，它这个。卫浴是有开窗的，卫浴还有有一个对内窗，好，我们来到二楼，后面就是它的卫浴，蓝色的瓷砖，一楼用红色。二楼好用可蓝色，爱，好，它这个有开窗哎、欸，对，我一楼开窗，然后我们后面这个房间因为它那个窗户的周遭有一些壁癌，那可能到时候还是要做点，后面要做点防水处理，当然是要自己处理啦，屋主是不会帮你弄的。好，来前面，这中间的房间，前面是算是主卧室，它有一个阳台，这一个小阳台，这种小阳台是连洗衣机都没办法摆的，它有一深个度打不够。水，那个是抽那抽个水马达，加压马达，加压马达，那个是水塔用的，那我们再去三楼看一下。
这间才868万，很便宜。而且它是住室哎、欸。对啊，也是华夏酱买透天。这边离交流道多近？你刚刚看地图也是几分钟哎。好，那这也是蓝色的瓷砖的有卫浴，开窗的都有开窗，一二三楼。我们可以看到后面哈，后面壁癌也是很严重。为什么会这么严重？其实这个都是二次增建的施工造成，不是应该都不是原来的主建物的一部分。我们可以看到这边，你确定？对啊，它这边有切割的痕迹。这边本来是、哦、真的哎。对啊，所以这个是二次增建，后面这个房间有一半是二次增建。好，那我们到前面。以前的二次增建的话，算是不会被拆的哈。现在啊，啊，通常不会都没有事啊，因为大部分的透台湾好像有90%几的房子都这样子。对啊，真的要挑毛病，我们你真的要找一间完全没有增建的房子哈，市面上90%几都有，你就是要可能有得找了，完全没增建的，几乎是没有。很难得会有。啊，这是前面的阳台。哇，这个门打开之后好凉快哦。对啊。好哦。我们现在放眼望去，没有增建的，几乎是没有，有全新的，全新的是弄很新的，是比较少有增建，可是他们后来又盖了什么车库啊，有的没的，或者是阳台外推的那个。那个都算是，其实都是增建的。真的啊，你放眼看过去，有哪一个没有增建的？啊、几乎都有。那如果有的话，那全部的台湾的房子都要拆光光了。几乎。不要这样讲。哎呀，这样讲，很多客户很反感。真的吗？对。哦，不好意思，很抱歉。好，这是他们的成品品。好。OK。哇，这个窗户打开来好凉快哦。对，好了，好，大概是就是这三层楼，三层楼传统的透天，那这间如果你想要当个人工作室是可以的，那需要个银灯，设银灯也 OK， 设公司行号也 OK， 很便宜，800多万，哎呀、啊，大概就是清水无期这一带，才会有的那种透天的价格，那如果有兴趣，这种小裤短袜的，赶快来找我。好，谢谢，谢谢各位，谢谢，拜拜。